遇上都有关于你。只如初见，回忆却在蔓延，就像夜晚的点点，连我的梦境都变甘甜。我愿意为你放弃曾经那些年少轻狂，不去再管所谓流浪或者远方，只想在你身旁把这情歌慢慢唱。送你三月的风，六月的雨，九月的风景，大雪漫天飘零，做你的嫁衣，多美丽。送你每个梦境，每次星星陪伴的场景，让我余生都有关于你。我愿意为你放弃曾经那些年少轻狂，不去再管所谓流浪或者远方，只想在你身旁把这情歌慢慢唱。送你三月的风，六月的雨，九月的风景，大雪漫天飘零，做你的嫁衣，多美丽。送你每个天一努力把这个画啊大概简单的成型了，还有细节还没有抠，还有上面的树，山上的那树我都没有画呢啊，明天没有时间，后天吧，再进一步去完善还得一天。咱立刻算也没有，算了算了，在里头有。哎呀，这是做面的手，真好看。哦，你看我穿个棉袄，因为哎呦，你把门又关上了，开个门吧，把门开开。这是老李和的面，老李做的馅儿。你看那个脚差不多。脚不行不行，你不用管那脚的。把面片放进去，行，现在放进去吧。我说今天饺子相当的好吃，看着不？因为我知道今天饺子特别好吃。你怎么知道？哈。我一看馅儿，哪有那馅儿整得好？怎么了？让他煮吧。嗯，非常好吃，好吃啊。嗯，现在饺子真香，饺子好吃。鲜。它怎么这么鲜呢？我现在想，我和的馅儿好呗，不是，你做的馅儿好呗。肉，那肉做的都是块。今天饺子真的好好吃。我画了一天的，我画了从10点钟画画画到现在，因为这画非常非常的。不好画，画会画腻性啊。其实一努力也能完成的，不画了。明天有事儿，明天画不了，
明天咱们出去有事儿。你能接受吗？包饺子吗？你喜欢吃热的，喜欢吃凉的？我喜欢吃凉的。你听，一会儿喜欢吃热的。上回我说你吃凉的，哎，我不喜欢吃凉的，我喜欢吃热的。今儿吧，一天三遍呢。不是三遍，一天八遍。谁得吃肉呀？谁呀？我，你爱吃就吃，不爱吃就搁着呗。一个这玩意儿，我饺放的饺子不吃，我吃皮。今天是小年儿，小年儿吃饺子。我给俺们妞妞来个饺子，真的啊！妞妞一会儿过小年，给他嚼了，怎么他不吃？嗯，你给他嚼了。来，妞妞，这门得开着，不开不行啊。开着就冷了，冷，开着冷，开着吧，开着吧。